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花蕾。先出去，拿回来，波浪画三次。老公你掉拍了，打开手，抱胸前，转圈好，准备回头看。谁？怎么回事？简简单单的一个形体课，脚崴了，腰扭了。哎，这样吧，买点什么给你们治治病呗。别买，他家东西贵，别买啊。贵怎么的？贵说明我们家还要啥有啥呢。啊、哦，要啥有啥是吧？我想我孙子。奶奶。哎呀，老宋啊，啊！为了挣点钱你都给我这装孙子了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老杜，你要能买我的东西，我就是你真孙子。得了，你这到底都有啥东西吧。这么说吧，有啥我不太记得了，我就知道总有一款适合你。哎呀我天哪，这在这屋里开了个小卖部啊。哼，行了吧，来个方便面，再给我来个君乐宝，长知识了，酸奶。挺会吃啊你啊。你看看这酸奶老厉害了，你知道吗、啊、国内销量遥遥领先。八十记账。哎，走。老杜，老杜你记多少账了你知道吗？你就抠门吧你。记账，老杜欠我320。算一